很凶很凶，连发连发。有，太热血了，太热血了！哇，抬不头不抬头，哎呦，一样的，哎，没有黑毛，一样的啦，一样的吗？对呀。哎，靠腰哎，你可以讲他兄弟嘛。原来猪是整群来的。谢谢啊。低高裤，较蹭的就变低高裤啦。那奇怪，怎么可能又是猪哥？哦，今晚跑到猪寮了。猪队长，那个谁的钓主借我过一下，收一下，你那个收一下。借他牵过来就好了。勾到了呀。没关系。勾到。让他拉鱼起来就好了。毛了。收紧一点点，收紧一点点。白毛哎。哎，不是，黑的。哎，白的。哎，白毛呢？哎，掉了，好了。掉了。白毛哎，第一只白毛哎，好强哦！哎，要拍照哦。我感觉好像原始人在笑嘞。好。哎，高大哥，听说也，哎，不一样，没有啊，哎，白色的呢。哎，很凶哦，白毛哦！啊，你干嘛啦？还没找你，我不想要拍你了，看到有点腻，对不对哦，高大哥？哎，可以的，半斤啊！你要的话，那个都丢，我都把它丢在啊，丢那边。这边啊，你要种什么啦？好腻哦！那个啦，炮弹啦，粉红尾炮是不是？你又来了，又是你！你今天都在钓这些奇奇怪怪的，哇，好漂亮哦！这丢回去啊，那个。哎呀，小丑鱼。这个要丢回去的。对，没有用，但是很漂亮。哦，毛，白毛，哦，可以哦。体型不错的毛啊，有，OK， 刚好掉，哎呦喂呀，不错，哇，公斤的，公斤毛，不会，等一下再抓去，哇。漂亮，转过来 ，nice。什么东西？哦，安干了，安干来喽！哇，好强哦！铁板哦，早知道没有不一定呢，红干不一定都有呢。强哦，厉害，有红干呐！有追哦，我要下红干哦。可以吗？你刚铁板有没有带？柴竿，来，柴竿呢？飙车族啊，海上飙车族2，看到吗？看到没有？哇，好多这个车皮哦！这个如果都是 TT 的话，那有多好！哎，我们换了一个点啊，刚刚黑毛上来没几条哦，我们又换了一个点，这个是司令台。哦，来试试看，我们
OK， 加油加油加油！今天天气现在不错哦，等一下应该会大的 GT Go。哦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哦，白干吗？啊，虱目鱼。啊，不会吧？拉轮。拉轮。水面哦。拉轮也可以照啊，干嘛？对呀、啊，搞得一副好像你很会钓的样子。这种咖他妈的你还怎样啊？对呀、啊。吹机。吹机。还嫌人家拉轮呢。笑死人了你。吹机。哦，水面哦，在水面跑的哦。大只欧多拜，哎，真的啦！大只的欧多拜，哦，很凶，结果是欧多拜。哎，拉轮拉轮啊！哎，看一下整海的鱼啊！哦，都在下面哦。哦，要求。来，好。看一下我们海哥打下去，吓死你们！有没有看过？下面全部都是鱼耶，好可怕！就是拉纹的。哎呀，各位有看到吗？整海的鱼，钓不完啊！哦，插嘴呀！哇！我滚呢！哦，插队，很凶。哦，哎，白白的哦，这哦，哦，很粗的哦，很凶的哦。哦，看迪哥，千足哥，哇，很大一片呢，毛啊，好大只哦。哇，还没，哇，还没，再卷一圈，哇，凶哎，好大哦，哇，好漂亮哦，对啦，去冰啊，再高一点，哦，中心的啦。哇，舒服啊！赶快补！哇，这只舒服啊！哇，漂亮啊！热血啊！哦，哎呀啦，路达啊，路达啦！哎呦喂啊！可惜呀！哇，发生什么事情让我们鬼哥这么爽啊？有点喘了。鬼哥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这是什么？地上。哇！我的手抖成这样啊，怎么那么肥啊？这一只，哇塞，哎，快2公斤哦！你看它肚子好漂亮哦，肥哦，跟你一样。哇，抓起来，舒服了啦！哦，这一只可以让你秒断呢。哦，还好，给你 Q 掉。来，哦，这叫做水耶！哇塞！哎，什么东西？呱呱？不可能 ！GT 吗？来，走开哦。红柴竿呐，哎，不是哎，哎，蓝旗耶，哎，优秀哦，机甲，啊，哦，凶哦，我的 GT 来了，小 GT，哎，耶，有鱼了，
我们差不多要收竿喽。今天钓的还不错，是船机的部分黑毛有破纪录的哦，有破纪录的。然后其他的部分就还好。我 GT 今天也没钓到，反正呢最近都会钓这班哦，所以想钓的哦船机的部分呢，各位可以找这个小鬼，然后敲底或者是想上船玩的，只要有这个船机班哦，都欢迎大家来报名。OK， 今天就这样喽，拜拜，谢谢。那个嘉伟正小波起吧，你看，对，也是这样，没错，有那么强。这是最大的那一只吗？哎，有差一点呢，48，哦，48，啊，有了，上面切齐50，50哎，下流，哇塞！你看他妈不敢跟我拍，就马上收起来。对呀。